我操！你真心你睡着？这牌总是睡不着觉，你叫我睡觉呗。你闭着眼睛睡不就行了吗？你啥也不困，你怎么闭着眼？你教我呀，我看看。来，你先来。哎，这样不都睡着了吗？我可是三弟。哥，我怎么老是过不去这个呀？怎么过？我操！你他妈脑子被驴踢了是不是？你走过来或者把它搬掉不就行了吗？有本事你来呀！这么好了吗？还是过不去啊！我操！我哥是耶稣！我操！这是个题我不会呀、啊！他妈是大学高数题吧？哥，你在计算什么啊？哦，这个是我大学的数学题的，这个我花了3年我都还没算好呢。你不过来，你开门站去。这不很简单吗？简单，要不去算一个我看看。我就不信我算不了了，一加一不就等于二吗？二加二不是等于4吗？3加3不是等于6吗？4加4不是等于8了吗？哇、哦！我弟他妈是爱因斯坦。